由于巴基斯坦的卡车车厢实在太小，于是他们就准备用大量的铁皮进行打造，在确保拉货量增加1倍的情况下，就连外观也充满着浓浓的艺术风格。不仅货物要拉得多，就连在马路上也是所有目光之焦点。由于本次打造的是双桥自卸车的车厢，因此整个车厢底部同样会有承重大梁。为了让车厢的承载能力更强，他们会将大量的加厚槽钢铺设在车厢大梁上。尽管这样会直接增加卡车的自重，但巴基斯坦的修理厂一般只看重结不结实。为了方便把每根槽钢的间隔保持均衡，在焊接固定时还需用卷尺一直比对，这样槽钢的水平度也就不会出现差错。由于自卸车底部会有一个大型液压油缸，所以前部分的槽钢就只能切断进行焊接，再将车厢底部的横梁焊接好后，用于制作车厢的铁皮也已经全部折弯完成。而这样打造的车厢侧面会非常重，修理厂的师傅会选择在底盘上进行组装，主要目的就是方便于底盘大梁进行固定。为了车厢侧面的加强筋更加结实，在将2条折弯铁板拼接时还会进行加固，此时就需将其固定在拼接好的铁皮最边缘，将侧边加强筋同样进行焊接，再将铁皮四周都焊接一圈后，还需用折弯的铁板均匀地分布在中间。尽管内侧都是空心的，但同样能增加车厢的整体强度。为了让每块钢板间都有一个拉力，因此师傅还会用小块折弯的铁板进行连接，此时表面就会有许多的方格子。为了展现出车主个人的艺术气息，他们还会在格子内焊接铁质的装饰件，这样卡车的自重就又增加了不少。焊接完成后，通过厂里师傅的齐心协力，直接就将车厢的侧板给立了起来，而这就是在车厢大梁上组装的好处。在将侧板用槽钢支撑住后，师傅还会用同样的方法焊接出尾门，但不同的是尾门的铁皮拉花改变了造型，在经过师傅快速的点焊后，整个尾门已经打造完毕。由于车厢的前板至关重要，因此选用的铁板也都增加了厚度。在简单的焊接了3条加强筋后，整个前板就可以与车厢进行组装了。在不设计拉花的情况下，打造速度还是很快的。为了避免前板掉落，同样需要焊接槽钢作为支撑杆。组装好的车厢会由师傅们分工合作，表面还需焊接大量的装饰件，这样才能符合车厢整体的艺术风格。由于自卸车的卸货全靠底部的液压油缸举升，因此在预留的位置还需安装一个活动支架，并且用的铁板厚度与车厢是不同的，而支架的位置还需通过液压油缸进行确认，所以师傅们还会将油缸进行预组，避免车厢举升后出现位置固定的问题。再将举升支架的插销全部扎紧后，此时车厢的外观工作就已经基本完成。为了方便对液压油缸进行调整，师傅首先会将卡车与车厢进行对接预组，主要目的是因为现在的车厢底板并没有焊接，在镂空的情况下有助于师傅更好的组装。在将车厢与卡车底盘大梁完全固定后，车主也是兴奋地试了一下，在确认无误的情况下就可以将底部进行焊接了。为了避免车厢底板被击穿，所以用的铁板也同样是加厚的。与此同时，外面的师傅也在进行打磨，这是因为焊接的焊疤有着明显的突出，为了喷漆的美观，只能将全车的焊缝都打磨一遍。此时再刮上腻子找平就容易多了，就是整个车厢几乎都要刮上一层，紧接着将车厢表面喷上一层防锈底漆，每一个喷漆的细节都决定着后续的颜值。在经过修理厂绘画师的创造下，车厢表面就已经装饰完成，那么这个手工定制款的车厢就打造完成了。你觉得巴基斯坦师傅的技术怎么样呢？